我的母亲王佩英，1915年出生。为了了解母亲当年的经历，我去了一趟母亲出生和生活过的地方——开封。母亲当年是在开封的静怡女中上的学，静怡女中是1932年美国天主教教会筹建的一所中学，现在改名为开封八中。我在开封八中里又看到了一份资料，那是1933年学校的章程，其中提到启发思想、遇事反省、破除盲从，母亲在那里受到了文明的启蒙教育。母亲16岁就考入了这所中学，也正是1932年静怡女中建校第一届51名女生中的一名。母亲是一个独生女，1934年母亲认识了我父亲，当时我父亲刚从北京朝阳大学法律系毕业。还有张叔说，还有和我的爸爸胡万杰，他们两个是北平朝阳大学法律系的学生，就他们是同学。我爸爸大概首先自己先参加的地下党，后来就连我的这个两个母亲、我的姨父，还有张叔说，还有一个人我不认识的，就带了一大批人就都入党了。你妈妈呢？她我印象最深的就是穿着一个蓝的旗袍，反正每次他们来了就见了我都特别亲。但是我印象特别深，就是你妈妈每次见了我都要摸我的头，都要叫我小罗小罗，就挺喜欢我的。那时候因为我很小啊，是吧，就是那只有6、7岁吧。我现在都是做地下工作的人。你爸爸就是眼睛很大，很精神的一个人，因为他在那个中华通讯社的时候，那当记者的时候就穿着西服，后来又到了那个就是国军的那个保安团吧，第五团吧，在那时候就穿着军装，我都看见过。看见过，我不知道他们是干什么的，只是有一个印象。印象很深，是吧？那当然了。那么两家人，我觉得那个不是一般的朋友，真是那个患难与共、生死与共了，是吧？因为你涉及到谁要是有了问题的话，就会出连到这一大家子人。这是曾杰光，他我认识，他也老上我们家去。哦，可是他爸爸跟着我们这个老头子，两个是开封在开封时候地下工作时候的一块的。哦，我这个老头子是派遣的，这个是从他是从十八集团军总部那个情报处派遣出来的。十八集团军总部。哎，是一些十八集团军总部那个。叫情报处吧，那时候叫情报处，派遣出来到开封的。母亲给我们讲过，当年跟我父亲一块儿搞地下工作，那前儿那工作非常那个危险，很残酷。然后还给我们提到了说有一个胡伯伯，然后被敌人活活的给埋了。1947年底有一个叛徒姓李，他呢，他把他所有知道的地下党的人都给出卖了。这是我的爸爸，这是我的妈妈，他跟我爸爸一块被活埋的，所以就活埋了以后没有把那个尸体找到。就我这个妈妈非常了不起，她跟男友说，她说将来我死的时候我不掉眼泪。他郑州的地下党也破坏了，这时候你爸爸就派到郑州去了，他就是带着你妈妈还带着小孩儿。他在那儿做的最大的一项工作，他们制了一个这个很详细的城防图。张大婶那个时候，那就根本就没有离开过这个危险，一直就是跟那个张叔叔一直在一起的。那个他们两个人来往于这个郑州和开封之间，那时候都没解放嘛，就这样来来往往的这么送这个情报啊，这些地图啊，送这些啊，这样一直战斗的，可以说最后。母亲一直支持协助着我父亲的地下工作，并且变卖了房产、地产来帮助父亲。母亲1948年加入了新民主主义青年团，1950年加入了中国共产党。
昨天是崔建功。1955年，母亲随同父亲从郑州的铁路局调到了北京铁道部专业设计院工作。当时家里呢由郑州搬到北京这种大城市，给我的感觉整个家里呢是欣欣向荣，蒸蒸日上，所以非常平和平静，所以母亲给我们印象也比较慈祥，跟我们说说笑笑啊，有时候我唱歌啊，从小就走调，所以我母亲说你这个唱歌怎么了，这跟念歌似的呀，给我印象还挺深。有一次我在小屋就听我大哥跟我妈在设计，是吧，谁喜欢什么，谁以后干什么，谈得特别开心啊，我心想我也插不上嘴，那时候我小啊，插不上嘴。嗯，他妈是党员，就经常在一块开会呀、啊。他就反来覆去，就会这样话：我们呢，参加革命就是为了解放劳苦群众。就他这个口头话就是解放劳苦群众，只有劳苦群众解放了，这个我们革命就算成功了。他老是这句话。东西，他爸身体不太好，他妈很爱护他。他爸很爱护他，很爱护他爸爸，孩子嘛，一个一个的，反正都长得挺健康。所以后来印象深刻呢，就是我父亲去世，我在学校上课呢，在课堂上老师给我叫出来了，然后我跟我几个弟弟和哥哥来到医院，探视了处于昏迷状态的父亲。探视完回到家之后呢，我们懵懵懂懂的感觉。母亲后来在我床头哭泣，这个时候我都不知道是父亲是否已经故去了。那天呢，我也不爱哭，我妈特别不爱掉眼泪，回来就掉眼泪。我说妈您干嘛去了，她参加你张叔叔追悼会去了。后来我就说哎呦，我说张叔叔去世了，她说是那个肝硬化。后来就讲了一个情节，到现在我都不能忘，就是你妈妈带着你们这六个是七个，带着七个孩子一排，最小就是你，很小嘛，四岁吧，站在最后，说的，这个我都不愿意说，觉得挺惨的，我觉得张大婶就带着这几个孩子上党宣誓，一定要继承啊。丈夫的革命遗志，做好工作，要把孩子呢抚养成人，抚养把他们抚养成长大。父亲不在了之后呢，不久，我母亲呢就买了一尊半身的毛泽东的石膏像。那是60年的冬季。应该说在中国的家庭里边能够买这种半身的石膏像的进行陈列的家庭还不是很多，而且母亲指着石膏像呢跟我们说，这可是我们的大救星大恩人。继续大跃进，国民经济困难更加严重，农业和轻工业生产大幅度下降，人民生活用品特别是粮食的供应极度紧张，在不少地区还出现了大量人口非正常死亡的现象。我是66年春天
叫我下去劳动的，那就是饿饭呢，吃啥呢？里边滴的毛草根儿泡出来，馍馍那是些好淀粉，杂草毛草根儿，根本不没得粮食，就吃那。我到那农村去一看呢，哎呀，那得真想掉泪。腹中病很多，饿死人那当然是饿死人，哪能不饿死人嘛？一个县就饿成120,000嘛，他永城那时候800,000人嘛，差不多饿了1/10都死掉了。1月11日到2月7日，中共中央召开有7000多名县以上各级负责干部参加的扩大工作会议。刘少奇代表中央做书面报告和讲话，初步总结了1958年以来社会主义建设的基本经验教训，分析了几年来工作中的主要缺点错误。七千人大会的话，刘少奇做的那个口头报告，使他得到就是广大干部阶层、中高级干部以至于基层干部的一致拥护，因为他敢于面对现实，而且对解决眼下的经济困难还提出了一些方法。那么，在他以及其他中央领导同志的努力下，经济各方面的情况有很大改善。为什么在他脑子里刘少奇是个好人，刘少奇不是坏人，刘少奇是好人呢？他就奠定的不是说后来文化大革命五几年他就跟我们就讲，哎，少奇同志，一动就少奇同志，他不叫刘什么刘主席呀、啊、什么，就少奇同志，哎，人家就是称少奇同志。刘少奇就提出一种看法，就是缓和尖锐的国内的阶级关系，因为整个大跃进60年代，他都是用阶级斗争的方式来推广这些政治运动的，那么搞得大家都很紧张。那么刘少奇事实上是默认调整知识分子政策，调整对工商界的政策，调整民族宗教界的政策，他甚至在涉及无产阶级专政的这个敏感问题上都表示他的看法。1961年，中央先后出台了农业60条、科研14条、文艺10条、高教60条、工业70条等比较实事求是的政策性文件。所以他这个调整不仅仅是经济方面的调整，它是从经济到社会政策方面一系列的调整，所有这一切都是带有拨乱反正的意味。回到1958年前，这些都是毛不能接受的。在这个时期，可能你妈妈就已经是对这个困难时期的一些那些路线呐、啊，大概都挺多的看法了。我估计河南的事情可能他知道的更多。4层啊，张叔叔，就您在接受我那个母亲这平反的这个案子当中啊，当时那个他们是都反映些什么具体的情况呢？我们去专业设计院那个开这个座谈会上，跟大伙都有接触，其中啊就有人反映了说，王伯英同志曾经说过，在3年自然灾害的时候，河南有饿死人。还有人说了，他说王伯英的信息比较多。还有人说了，他说了，刘少奇呢关心人民的生活。毛主席不关心群众的生活。他说了，我还听说
他说不知道王本营哪儿来的。他说呢，他说呀，刘少奇不是有一次什么跟毛主席谈话的时候，说三年自然灾害呀，就是三分天灾呀，七分人祸，毛主席火了。他说这个情况是王本营同志跟我说的。他说我们不知道。我回老家一看，春天房后好多人都饿死了，都饿得起不来，饿死了，就饿死了。回来我就把这情况回来得向组织汇报呗。我看到的那支部书记好，他说你可千万你跟我说完再别跟别人说，不让说，他就给我瞒下了，否则我还结果是这样，凡是说的就全给打上右倾机会主义分子了。省各市各县，那人家都得汇报材料啊，那谁弄的？不得刨根儿，翻弄打了个阶级斗争。所以为什么刘少奇照死里扔？他那时候正好是当政的，对，他当政，他妈知道，刘少奇他妈也知道这些情况，就是他有想法，他不光有想法，他就要说出来，真的是照死里招呼了。所以这些呢，应该说我母亲呢得出一些判断，是吧？应该说认为呢，毛泽东在指挥国家上有重大的失误，是吧？所以我母亲呢看到的社会这些状况应该是仗义执言。嗯，我觉得后来他那些思想也是因为他那样一种理想主义的东西跟现实的差距引起的，我是这么分析的。65年4月份，他们的书记找我，我印象特别深刻，是吧？给我单独到我们家来，跟我说，说你母亲怎么了？最近怎么经常说一些这样的事情呢？从那个母亲的档案资料中，我们查到了一份当时单位揭发的一份材料。这份材料中，母亲说道：“我不愿当人民的罪人了，我要退党。共产党虽然前一段革命有功，但现在被胜利冲昏了头脑，停止不前了，已经站在人们头上压迫人了。共产党员都在搞特殊待遇。”过去共产党抛头颅洒热血是为解放全人类，而现在的共产党是高官厚禄养尊处优。到7月份的时候，我母亲单位呢突然就说我母亲的精神有毛病。这个知道是说王培英吧被送到那个安贞医院吧，是吧？安定医院是吧，那个说是神经病的。他这个套跟苏联学的，你不是要说这话，说你神经病，先说你神经病，先让你住医院。你妈也是这一套，住院。当然呢，就说这个单位呢认为他有病，是吧？我呢。每周去到医院去探望我母亲，当然呢我当时也比较小，是吧？16、17岁，到医院每次呢跟母亲俩人呢静静地坐在那儿，没有太多的语言沟通和交流。刘海燕的，这是个老同志，38年参加革命的老同志。他说当时
王本营同志啊，他家的孩子也多，他确实是一个老同志。我一看这行，怎么办呢？因此他说我呀，就决定了找刘杰仁，你赶快把他送到安定医院去。干什么呢？我可是保护他的呀。他说，他1965年9月住进去医院，完了呢，在门诊住了3个月，后来就转到了公疗区，回龙观去了。当时我们家只有我上高中，16、17岁，弟弟妹妹呢，11、12岁，都比较小。哥哥呢，两个哥哥呢参加工作。所以呢，我呢，在长达3年的时间里，蹬着家里的唯一辆自行车，从我们家军博到回龙观，每个月到医院呢探视我的母亲，往返70-80里。我每次去的时候，我母亲话不多的，给她在医院里给她吃那种镇静药，所以话不多，所以一般都默默的啊坐着，随便说两句。我记得有一次洗衣房的一个阿姨呢，跟我说说那个这个孩子，你回去呢，跟你们几个哥哥弟妹妹们说一下，照张相片，啊，你妈非常想念你们。所以后来，我就组织我们兄妹几个照张相，我把这张照片给我母亲送去。我母亲从来不跟我们提到政治上的事情，仅仅有一次，我母亲呢，在探视即将结束的时候，起身要回病房的时候，跟我说了几句我至今都无法忘记的话，说儿子呀，实在对不起，我的事儿呢将会牵连你们，使你们未来呢将有很大的麻烦。在我们的伟大领袖毛主席的亲自领导下，一个史无前例的无产阶级文化大革命高潮正在我国兴起。8月18日，我们敬爱的领袖毛主席从北京和来自全国各地的100万革命群众一起，在雄伟的天安门广场举行庆祝无产阶级文化大革命大会。有一天出了大字报，铺天盖地大字报，说刘少奇是除了大肘子派以外，应该是共贼叛徒。但是咱们作为一个共产党员，作为怎么讲大的运动，是毛主席这种号召的，谁敢提出他的意见？东方浩荡红旗飘，五湖四海卷怒潮，挖出了睡在我们身旁的中国赫鲁晓夫，揭开了党内最大的走资本主义道路当权派的假革命反革命的嘴脸，标志着我国无产阶级文化大革命又进入了一个新的发展阶段。这是伟大领袖毛主席对国际共产主义运动的最新创造和贡献。文化大革命，红海洋啊！每人拿着毛主席语录，早请示晚汇报。是，他妈在那个精神病医院，他不做。
向毛主席请示，他不干，俺医院不要他了，说他没有病，要专院接人去。这你是听谁说的？不向毛泽东请示？我们那个批判的时候，那个庄桂琴说的。嗯，完说人家那个安定医院不要他了，说他没有病，生活一切能自理，什么都挺明白的。嗯，说不要他。嗯，那个向毛主席早请示晚汇报，他不做。啊，说他意识很清醒，那个生活能自理，说他没病。这个地方原来叫北京安定医院分院，现在呢改名叫北京回龙观医院。当年这儿有一个公疗区。我母亲是一边工作一边疗养。文革清理阶级队伍运动中，把母亲从安定医院清理出来。1968年6月6号，出院诊断证明呢，说到经过住院期间观察，除高血压外，目前生活自理如常人，无精神异常，在住院期间思想反动，对党不满，经过思想教育仍不改，故由机关接出处理。医师吴志长。1968年的初夏，有一天，他们单位的书记在楼底下喊我：“张大中。”我探头呢，一问呢，原来是让我给我母亲准备脸盆和洗漱的用具。哇，我一想坏了，我母亲呢已经由医院转到了他们单位。当时我感觉事情严重了，一眼就看见我母亲了，但是当时她戴一大口罩，我一看都呀挺吓人的意思，感觉特害怕，胆战心惊的。我说怎么回事啊？那前太小了，上小学的时候。然后呢，我看还跪在地上，戴个大口罩，好像不让他说话似的。然后脸盆那个一个工作人员接过脸盆，啪就把门关上了，然后走了。我在专业设计院呢，是在政治部、宣传部接触的你妈不太多，但是我知道这个人。反正那年年都是，不是模范了，就是先进的。因为什么呢？他干事儿啊，特别认真呐、啊。那是幼儿园，幼儿园大家对他的评论特别好。可是文化大革命期间，我就接触他多了，啊，我们都在一块儿。就关在一起，哎，关在一块儿，一块儿一个人呢，我和我们一共关了四个人，四个人呢，我和林克民在一个屋，林克明他原来呀、啊、和着刘克英在一个屋，我们俩在一个屋吧，他对我挺好，我对他也挺好，所以我说话他听，他有时候就叨叨就讲，我不要讲，我讲了。对咱们不利，什么话也不要讲。他人挺好，他是一看一说话就是老同志。他欢喜穿那个天浅的天蓝色的衣服，他皮肤很白很细很文静。我们在一块最多没有超过三个月，不是为他，是为我，为了整我，把我弄到那个又湿又潮的那个房间里去，这样的话我们俩就分开了。这里就是灵定胡同，在我采访当中，王冠云阿姨就给我讲到了，当年的母亲就是到这里把他的那个写的传单贴到这个中组部的围墙上，里边呢就是中组部。当年母亲的判决
上就提到了一点，说母亲上西单商场来散发传单。其实说的西单商场啊，就是当年挨在西单商场旁边的中组部，他是上中组部这儿来，把他的思想、他的观点写成传单，贴在中组部的围墙上。当年这个方向的大门就是中组部的正门。国庆那一天吃的炸油条，他把饭一放，站起来就说：“同志们，请你们注意，我说两句话。”他把碗放下，就站起来说：“喊了两句，是不是打倒毛泽东？毛主席打倒毛主席是吧？哎、打倒毛主席。嗯，那这个刘少奇万岁。嗯。”完了，这打这再造反呗，就上去就连打带说，就把嘴给堵上了。这样呢，就把他弄回去了。他们把他捆住，把手倒捆住，在那个厕所，那洗手池子底下，蜷着腿躺在那儿，脸朝里，躺在那个。是哪个人呢？是李广兴什么？他可能嘴巴里骂什么呢？过去踢他几脚，我看见了。母亲曾这样写道：“一人做事一人担，自心情愿。总之是为六亿人民利益出发的，绝不考虑自己，更不顾惜自己的一切。”就打他妈打的最厉害，因为他的口。那造反派就来找他，你承认不承认污蔑毛主席？他说我就认为这个刘少奇好，我就认为刘少奇对，毛主席不对，我就这么说。完了就打他。我跟您坦白说，开始啊，我开始我也是造反派。那毛主席的一封信呢，打倒什么？这什么什么资产阶级司令部啊，就是刘少奇和邓小平啊，那我们谁不听啊？毛主席的话，句句是真理，一句顶一万句。毛主席万岁就是胜利，毛主席万万岁就是全世界人民的幸福和希望。一打的时候我们都掉眼泪，偷偷的在那边打。我们还说，我说我还真说，我就跟曹建生说过，我叫他记住没记住我不知道，我说你打死他，他也是这样。我一直偷偷掉过眼泪，但是又想着掉着眼泪，同时要跟母亲坚决划清界限。那时候也觉得毛主席很伟大，特别。那我母亲反对毛主席，那肯定是反革命。那又痛恨，就是也哭过。那必须划清界限。我要长大要接革命的班，不能接反革命的班。那时候光讲究，什么斗争啊，什么革命什么的哈，就没人说什么善与恶的问题。他母亲就讲善呐、啊。他分善恶，所以他母亲很善良。当时就是不管谁审他，谁问他，他都是，刘少奇没问题。他不管跟谁，什么官儿，多大的官儿，他都，什么场合，他坚定不移的，就是一句话。他还说过这个，毛主席也是吃人民的饭，刘少奇也是吃人民的饭，为什么？就把刘少奇打倒。他在我们当中啊，他最担心的，最照对家里头啊，最不放心的是我这个可心呐、啊，年龄还小，这个我这家孩子们都不太大。他担心的，他的这个这就这么多，光生这些孩子，没有母亲，你说这个日子不知道怎么过。我们每天呢，
早上早请示晚汇报，我们集体排着队啊，去站在毛主席像跟前教我们说啊，说自个的错误啊。有的人就是害怕啊，说自己是什么什么的，他有时候念叨就说，我最想我那小女儿可心，她太小没有人照顾她，我一想我就难过。要哭，要哭，不哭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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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是吗？是吗？小时候太小，是吗？好多事儿都不知道，都不知道，好多事儿不知道，是吗？王婶，你咕噜了不？咕噜，哎呦，现在想起来了。都想了解了解母亲过去，了解了解。我三哥也说，是吗？真好看，漂亮，野猫啊，哪一颗？怀孕的吗？嗯，那你可别动，小心。对，它挠人。是吗？我可是小时候就见你，见着你了，老见着你。我老。我老上那布妈妈去，我看着你我就叫你。夏天你穿着小棉鞋踏踏的，我给你双鞋穿，我就可怜你那会儿。嗯，我说这大夏天，你就是拿破了，可别抓他啊，不能把我摸他。够了，够了啊！真是没看着可怜，你妈呀！好写东西，都不让写，把手给他绑上，拿个袋子，拿袋子绑上，他上厕所等出来，我一看他上厕所了，我就瞅他这么着这么着，我就赶快去了，我去给他说，哎呦，谢谢好同志，谢谢好同志，他多少也是这个好同志，嗯，他不说别的，就是同志，嗯，哎呦，我谢谢你好同志啊。我说你别着急，慢慢来。窦他妈的时候嘛，我也参加过斗争会，那个造反派把他押上，把现行刑反革命分子，押上台。说是叫拧斗啊，就是拧着胳膊后边这样的，完了脚都是提的，那刘海燕都爱提。从押的那个食堂门口，那就他根本就没法走路。那根根强强练腿带伤，好不容易把他搓那个讲台上去，叫他把名字压上台，完了以后压了以后叫他跪，他就是不跪，他就不个不高，那个什么推他呀赏他呀弄他呀揪他头发，他就是不跪，他就在那站着就是不跪，那个问他你有错我没错，我说什么了我没说，低头一家伙把他摁的简直是。就恨不能摁地上去，他得上反对他，得嚷嚷他往前冲啊！多少人摁着他，那周围好几个人呢，都大小伙子都那估计都是，有的是我们单位有院部的了，有什么的，这么喷气式，这不时间长了不行吗？不行，假如支撑不了啊，就这哆嗦了，哆嗦的这么扶是吧？就踹你腰。踹你腿，都那样。他批斗我好多次呢，啊，可不是一次两次，啊，后来他后勤又批斗他，啊，全院批斗他。在我们后勤的一个造反派头头，他就讲，王培英，王培英，你说，你怎么反对毛主席的呀？他妈就说的。我举起右手打着蒋介石，我举起左手打着毛泽东。他说那好嘞，不让他说，不让他，不让他还说，给把下巴给断了。怎么样？好像把嘴巴给拉开了，好像把下巴摘了，哎，那没法说。但啊，说话说不出来了，说不出来，但是他还能出声啊。我看着他，好多人就那摁着脸，哎，把塞吧塞吧。我说塞什么呢？他们说那脏豆子给塞嘴里去了，不让说话。他们来都说，你说是母亲，你哪怕稍微软那么一下呢？啊，你就是不是？是。他说能撇下，挺不容易的，是挺不容易的，挺不容易的。
多难受啊！想想，怎么能撂下呀？别哭，可惜。我爸爸死的39岁，我娘36岁。他可能也经常想到，就是他们为什么死的，他们为什么牺牲的。我也一直记得，他们为什么不怕死？他们希望的是一个什么样的社会？我想的一定是希望全国人民，这个和平民主。这个幸福的生活，平等，赋予宪法给人民的一切，是吧？好，行，你在前面掌握方向啊，我在后边推，走，就是我们就平常就是这样子，是吧？走，他特别爱护他的弟弟妹妹。他母亲那个是不是后来，抓起来以后就没有名字了，是吧？就都靠大哥这36块5。那个我就是说，大哥呢，整个把自己的所有的这十几年都投入到这个家庭了。哎呀，他说起他弟弟妹妹啊，他这么说啊，这原话，他真就觉得自己是父亲呐。我小六，我小七儿，跟我父母说过这样的话，说我们家小孩多，我们家小孩多。以前开家长会的时候都是大哥去，可惜我有一点不能理解，就是什么呢？就是说他母亲这么多孩子，当时这种情况。你哪怕就是为了你这些孩子，对，你也就写个检查，啊、是吧、啊？你怎么就不能呢？是吧？大哥，我有个事儿想问问您啊，就是这个大嫂刚才讲到啊，对你母亲她有个事儿理解不了，就说她你母亲有7个小孩。就为了这个孩子，哪怕当时写一个检讨也好，就是他就坚持就是不认错。您觉得您母亲做的对还是不对？就您要觉得做的对，您就点点头；您要觉得做的不对，您就摇摇头。嗯，觉得做的对不对？对啊，对。就是不写检讨是吧？在档案中，我看到1968年10月21日专业设计院革委会的文件，罗列了母亲的所谓主要罪行，其中说王佩英恶毒攻击我们伟大领袖，我们心中最红最红的红太阳毛主席。反革命分子王佩英在9月9日、9月30日、10月4日连续3次利用请罪在食堂吃饭的机会高叫反动口号，疯狂地攻击我们伟大领袖。现行反革命分子王佩英的罪恶事实罄竹难书，罪恶滔天，激起我院广大革命职工的极大愤慨。我代表革命委员会和全院广大革命职工强烈要求公安机关对现行反革命分子王佩英实行无产阶级专政，依法逮捕，严加惩处。1969年4月1日到24日，中共第9次全国代表大会在北京举行。毛泽东主持了9大开幕式，简短的开幕词被高呼万岁的口号打断数10次。按照毛泽东的设想，要由天下大乱打倒天下大治，就要在肯定文化大革命的格局下重建党的组织机构。林彪做政治报告，这个报告把以阶级斗争为中心，正式规定为党在整个社会主义历史阶段的基本路线。
当时社会上正在宣传一打三反，重点是打击现行反革命。我感觉母亲的所言所语将是首当其冲的重点打击对象，我的当时心情非常沉重。一打三反运动的它整个的大的背景是要巩固文革中建立的新秩序，但它主要要解决的问题在文革的混乱中间出现的各种异端思想和异端行为，它事实上是前一个阶段的清理阶级队伍运动的一个合乎逻辑的发展。清理阶级队伍运动没有杀人，或者杀人杀得很少，大规模的那些积案积下来的案子是在1970年的一打三反消灭掉的，主要是针对对这个社会的眼下或将来可以预见的将来有潜在威胁的那种力量，这个力量包括是思想，主要是这个。它有标准的，这个标准就是一切看它是不是攻击了毛啊，这是第一个标准。如果是反毛的叫杀无赦，杀无赦。第二个是不是用马列理论来批毛，如果是这种情况杀无赦。所以刚才我讲异端嘛，因为主政者他们掌控了对马列的解释权，也就是江青啊、张春桥、姚文元这批人掌握的马列的解释权，这个解释权他们是一定是紧紧捍卫的。当时啊，弄到因为现行反革命，东西城游斗，就带上那个口嚼子，你年轻可能不太懂啊，就是那个牲口。哦，怕他吃那个青苗，牵着他的时候带上嚼子，不让，就是马，就是不让他吃草，那么就不让他妈妈说话。反正他是在西城区啊，大概是弄块皮草吧，这个皮草，今天这块皮草，明天找的皮草，可能这样的形式，就皮草上了。我看到这地方是用东西堵着呢，还是上这个东西？有人讲的说是把他的下巴壳给摘掉了，有人讲的说戴这个胶的，就是用刑具，就是不让你讲话，只能人家批你。就当时您参加那批斗会，当时是就我母亲一个人吗？就一个人。就一个人。啊，就一个人。这个三支钱都是烧烤，脚镣我回家的，今天不要带。69年的12月份，我二哥突然有一天，他跟我说呢，我们单位呢最近讨论了一批即将公审的反革命分子的名单，多数是政治犯，其中呢有咱母亲的名字。当时呢，我跟我哥还在议论，大概其给我母亲会判什么刑。我们当时也非常之幼稚，我们俩议论的时候说，我们党的政策除了杀人放火放毒的可以杀，那像咱母亲这个没有杀人没有放火也没有在井里投毒，可能不会判死刑吧，应该说非常幼稚。我们把那个放毒给理解成形式上往井里面放毒药的毒了。当时的做法是这样的，每到逢年过节重大节日都要判一批重刑犯，杀一批人的时候
把这个每个人的罪行印成材料发到各个单位去，要各个单位讨论，讨论结果立即上报。当时他们每杀一批人就要讨论，叫群众专政嘛，对，群众专政，所以大家来判刑。那你判刑实际就是你的政治态度，你绝对不可以说，而且就那么短，就是不到300字，你念完了那就说死刑，那好就报上去了。那我记得有个7-8批这样，就是那一段时间。70年呢，我也是作为这个医院机关的职工呢，去参加这个批斗大会。这个批斗大会呢，是在57中的操场开的，北边搭一个大台子。我们学校是那片的中心片，就有什么事儿啊，几个学校还有附近居民都在操场是集会，批斗会呀、啊、还是什么会、啊。那个他母亲呢，就说这次有这个张国的母亲，怎么心说的？要我哎呀，这怎么办呢？我说孩子，然后就说是什么是现行反革命。我就想，我说怎么办呢？我这孩子。那天是正在上课，第四节课的时候呢，老师呢，就给我叫出去了，跟我说下午呢要开一个批斗大会。说有我母亲，我说他母亲什么样，我不太了解，但具体情况不了。我家里孩子，我这小苗，他要长大的是吧？不能有让他心里有这种，虽然这样，他不让他看见他这个亲母亲就这种状况。然后给我做工作，说你应该去参加，这正好是你划清界限的一个实际行动。当时呢，我什么也没说。我说是找他比较好的一个俩同学，高志岩和戴能宪哈。对。陪着他去，复习功课，回家复习功课。那时候我们有家庭小组嘛，回家复习，我就把他就支开，不会让他看见。那个现场呢是在，57中，大概有10000来人去参加，他是从监狱出来的，就坐着那个什么那囚车呀、啊，从那样然后就从那个咱们那正门的过来，就往那操场这个门这拐，从操场这台囚车就监狱来囚车，对，那么的压下来的。会场上呢，专门有一个主持人，批斗的人呢，一个个念着名字呢。就都给拉到那个台上，当时我是非常那个害怕，不敢抬头。但是底下呢有领着喊口号的，说打倒谁谁谁，但是随着都举手一块喊口号。这一溜吧，他那这前面都戴着白手套，白手他这不都这样了吗？戴着这么着，完了说别念着张三，啪，就这个那头跟这儿哈，啪。就那，人家都低头，露一脸。为了批斗大会的顺利进行呢，有人说，把他的这个下巴给摘下来了。脚镣，没穿着鞋，这就正蹦的搁那是，嘴呢把这个下巴摘了，下巴这勒了一个，是布条的什么，反正不能说话。批斗大会开了约有1个多钟头，但是我至始至终都是低着头，不敢往台上看一眼。也就是说1月27号。那天我知道要开公审会了，工人提倡的公审大会。北京市有一批要公审的现行反革命，因为要过春节了，所以那天呢，应该说我很紧张，当然有几个同学呢在一起，
通知说呢，过一段时间要在工人体育场开10万人的共产大会。当时我思想中还想着，就是说我在共产大会，我想呢发言，我想发言呢，就是说跟我母亲，跟反革命母亲划清界限，啊，做一个革命的接班人，作为红色接班人。就是当时这思想想写东西，我跟我大哥说了，我大哥就特别生气，就让我不要做。就是在万人上大会上，我想表态，就是要跟反革命的母亲坚决划清界限，啊，那个。文革刚一开始，比如窦鹏珍，那个林峰，什么都在那儿斗过，大规模这种重要的都是那里。这种共产大会是全北京市的，因为各单位都要去人。他体育场本身是8万人，所以再容纳人就能到10万。先念语录，什么什么阶级斗争什么这一套念完了，那然后就是宣判大会开始，先把反革命压上来，然后就从这头这么一念过来，念一个就一推，然后把他头那么一扬，然后再压下去。念完了以后，现在绑赴刑场立即执行，然后就咵一摁，齐急了，就一下这些一排人就全都跪在地上，然后就都卷上摁着不让他抬头，那政治犯就拼命想抬头就不让出来。我估计他们有时候是要喊，他们在动，但是就看都是这么拧着，因为5个人治一个嘛，然后就拖他们走，那个口号就是都得喊，那就是人都跟疯了似的喊。刑事犯呢就已经下瘫了，那么他们几个就用最后的一个力气就在那块挣扎，就是作为一种反抗。给我印象的另外一个很深的就是呢，因为他们在挣扎，就拉他们，就这个他是在那个体育场上，那个土就是真的突然起来有2-3丈高。就在工人体育场，10万人不是开共产大会那天执行那天嘛、嗯嗯？我记得执行那天，像咱们学校那个喇叭里广播，嗯、喇叭里反复广播嘛。嗯，广播说中国人民最高法院、嗯、判处王北京死刑，立即执行。你知道吗？不是，我当时在广播这些事都我在广播里听的呀，就那个教室的广播啊。最高指示，坚决地将一切反革命分子镇压下去，而使我们的革命专政大大的巩固起来，以便将革命进行到底，达到建成伟大的社会主义国家的目的。现行反革命犯马正秀，女，38岁，四川省人，商人出身，学生成分，北京自然博物馆讲解员。马犯思想反动透顶，刻骨仇恨无产阶级文化大革命，经常散布大量反动言论。1967年8月，听他们告诉我吧，说的好像他妈临死的头一天，临死头一天，他就这个时候吧，他感觉到他时间不长了，他时间不长了，好像他自己有些留恋的孩子，留恋什么这个，说是他哭了，他哭了。说哭得很伤心，那会儿时候就是赵派已经跟他谈过了，就是说你给你最后的机会，就什么时候他妈哭了，哭了。我后来是听他们专院老同志讲的，那个老同志说的，他感觉留恋了，就是这个社会呀、啊、什么感留恋了。但是刘少奇不是叛徒，他就喊刘少奇不是叛徒。现行反革命犯日罗克，男，27岁，北京市人民机械厂徒工，欲犯思想反动透顶，对我党和社会主义制度怀有刻骨仇恨。1963年以来，傍晚的时候，听到路人呢在谈论，当天下午公审现场的情况，其中有一个人讲，今天那些人呢，恐怕此时此刻
都已上西天了。当我听到这句话的时候，我的脑子里真是刹那间一片空白。但是几秒钟之后，深深的恐惧应该笼罩着我。就是王炳英并没有残废啊，嗯，我听说并没有残废，嗯，我听说他就是他们王炳英骂呀，王炳英的这个下巴壳给带下来，那个带下来很疼的，他给他带下来就说那嘴还到了，很疼的，结果这个到了。说最后以后啊，就在这战时王炳英混过去死了，没有回来，根本就没，说都没有真正没有枪毙了，是这么定的。我从哪儿定的呢？我也这么定的。革命犯王佩英，女，54岁，河南省人，铁道部铁路专业设计院勤杂工。王犯顽固坚持反动立场，自1964年至1968年10月，书写反革命标语1900余张，反动诗词30余首，公开散发到天安门、西单商场、机关食堂等公共场所。并多次当众呼喊反革命口号，极其恶毒地攻击诬陷无产阶级司令部和我国社会主义制度。王范在押期间仍坚持与人民为敌，疯狂地咒骂我党，其反革命气焰嚣张到极点。为了加强对一小撮反革命势力的专政，进一步落实毛主席提高警惕、保卫祖国、备战备荒、为人民的伟大战略方针，狠狠打击阶级敌人的反革命气焰，依法判处现行反革命犯王佩英死刑立即执行，经中华人民共和国最高人民法院核准，1970年1月27日。说你找的地儿，这位置就是这位置。位置。这个南边是吴桥，北边这个桥呢，就是说，在北边这个位置，早先就是枪毙人的时候都在这块儿清理过。当时看的时候，距离有多远呢？前儿离个30-50米。哦，那挺近的。挺近的。是斜的，比多少人呢？这永定河沿岸，年年每年都隔几天就能，哎，隔了多长时间？比隔了多长时间？